这个就是当地恶霸母九。刚从内务府出来的他有些膨胀，在街上偶然遇到了出宫的康熙等人，他打算欺负眼前的康熙。爹妈给的腿不逛干什么去？怎么着？要算一卦？是他给我算呢，还是你给我算呢？母九嘿嘿一笑，说自己算准了就是欺负康熙，当然是这只鸟来算了。康熙一听这话就知道这人来找事的，三德子可不惯着他，自己长得贼眉鼠眼的，还给别人算命呢，滚一边去！母九见三德子说话难听，准备喊自己的小弟与三德子比划比划。康熙笑呵呵拦下，说人算命自己见过，这鸟算命还真没见过，便打算让这鸟算一卦。只见母九对着鸟吹了几声口哨，打开鸟笼，轻轻拍了一下，鸟就飞了出来。不一会儿就叼回来一张小纸条，仔细看，鸟是倒飞回来的。鸡乃凤也，正黄旗满洲，您还是个正宗的。母九便问康熙怎么样，康熙看了一眼，直接把纸条抖掉，雕错了。说雕的没错，可这不叫算命，因为自己的命他还是没算出来。母九还以为康熙不认账，都说我是混混，今儿我是开了眼界了，还有比我更泼皮的呢啊！我告诉你，今儿啊，甭管我是否算了你的命，也甭跟我在这儿讲理儿。你们身上带的钱呢，那就给我放下一锭银子，你们三位大摇大摆的走。这是打算明抢的节奏啊！见母九准备动手，法印也从后面走了上来，准备与他掰掰手腕。康熙自然是不想动手，可今天也没有带钱出来，这算命的活自己也会一点。你算我一命，我算你一命，咱们一命抵一命，两不欠着，你看怎么样？母九也是觉得有意思，在这条街上他可没遇见过这种人呢，便一口答应下来，还说算准了就与康熙交个朋友，算不准就别怪自己不够朋友了。您是看手相啊，还是看面相？康熙一脸严肃，用扇子拨开母九的手，既不看手相，也不瞧你面相，就冲你今天的行径算准了，不出7天，你必被杀头，身首异处。这可把母九气坏了。小子，你甭跟我斗嘴，今儿个我倒要瞧瞧是谁身首异处。走走，跟我走啊！这场面像极了上学时厕所后面约架的样子。康熙也是忍不了了，带着三德子法印就跟着过去了。那时候的康熙也有50多岁了，说约群架就约群架，一点都不带怂的。街上瞬间就乱成一团，恶霸显然低估了康熙一行人的武功，算是吃了大亏。只有三德子表演了头开西瓜。没一会儿，大批官兵赶来，打架的2伙人立马撤退。没过多久，康熙又在街上乱逛，准备找母九的老巢。可是找着找着就有点迷路。我记得旁边是间棺材铺啊。你什么都知道，净说些不吉利的话。这有什么吉利不吉利的？他就是挨着杠房棺材铺，你也没辙呀。两人左一句右一句，康熙觉得他们俩可以去工地抬杠，一天不抬杠就浑身难受。唯一的好处就是不会让自己太闷了。被康熙训斥一顿后，两人也老实了，开始询问街边的路人与摊贩。不一会儿，法印就问到了有利消息。摊贩指着一处方向，法印立马喊来康熙，稍加确认后，便准备上去敲门。一小弟开门，他俩就直接往里面闯。小弟见拦不住，便放狗，吓得3人拔腿就跑。等回到皇宫，康熙就享受起了皇上该有的待遇。宜妃就怪康熙好好的金銮殿不做，跑到外面瞎转悠。这狗可不认识皇上，不认识皇上的是狗。你骂谁呀？谁也听不见，又想让人认出来，又怕人认出来了。当你手下的百姓难了，这么点事儿，让于世龙去办不就得了？康熙也知道于世龙是个清官，可于世龙手下的衙役可就说不准了。今天在顺天府的大牢，老鸨居然买通了牢头进来探监，这要不是我亲眼所见，真就以为天子脚下是铁桶一般的太平盛世。没想到街上有恶霸，牢里有牢头，好的也就只有几个于世龙而已。宜妃就要问了，这牢里面怎么进了老鸨啊？莫不是有青楼女子也扯进您丢东西的事儿了？怪呀！康熙也觉得怪呀，有时候事情就是这么巧。宜妃说自己也不是个拈酸吃醋的人，这话估计也就只有自己信。可您是一国之君，您的身体就是国家的身体，您可千万不能由着性子来。
宜妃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。康熙转念一想，自己还有事儿，就来了一个茶顿，让宜妃去给自己倒一杯茶，自己擦完脚说了一声就跑了。宜妃啊，你先歇歇吧，朕到南书房去办点事儿，一会儿就回来啊。小桃红，留门啊，留门。另一边的南书房就比较热闹，补鞋的补鞋，缝衣服的缝衣服，写罪己状的写罪己状。这时候三德子就抱怨了：开了门还不是为了看的呀？说什么不好？哪怕你说给口水喝也行啊，偏不，满嘴的念经，还说念经管用，管什么用啊？那狗能听懂经啊？跑慢了就得挨咬。挺好一条裤子，还是小桃红给我缝的呢。这回行了，张嘴了。法印也不想背锅，自然是一顿狂怼三德子。再好的经也让你的歪嘴给念歪了。于世龙实在听不下去了，说他们的事儿那叫事儿吗？不就是一双鞋一条裤子吗？自己的罪己诏要是写不出来，那是要掉脑袋的。三德子觉得没那么严重，不就是和皇上探了一次监？就是探监探出事儿来了。法印听到出事儿了，还以为皇上和马赛赛有事，这一看就不是个正经的和尚。正经和尚谁想这种事儿啊？你看他想到哪儿去了？就是一个和尚就往那儿想，没劲。于世龙也是倒霉，在自己和皇上探监时，老鸨买通牢头进来了。于世龙叹了一口气，还是我管教不严呐，我这官是没脸做了。三德子也觉得这不能怨于世龙啊。常言说得好啊，这阎王爷好应付，小鬼难缠呐。如果能把小鬼都治住了，这世道也就太平了。还有一句俗话叫车船垫脚牙，无罪也该杀。这个牙就是指牙行，三德子觉得应该指衙役，因为衙役这行知法犯法、知法吃法的太多了，不然大清的吏律就不会对师爷小吏有所规定，就是嫌他们不干净。那你说你是阎王爷啊，还是小鬼啊？我是臭和尚，讨厌。正巧这时候康熙来了南书房，于世龙颤颤巍巍跪地。康熙也是有脾气了，白天被狗咬了，晚上肯定要找回场子，便让于世龙带兵把院子的人全抓了。等于世龙把院子的人都抓了之后，母九躲在一旁才现身。原来这一伙人与母九没有关系，这纳兰万林要找的书，母九也有了线索，却被官兵捷足先登带走了。第二天，药铺的李掌柜正在找人，没想到被混混母九拦了下来。这母九也是一改往日的作风，表现得十分的客气。俗话说这请不如撞，今天有缘撞上了，那咱们就得喝酒。可这李掌柜现在有事在身，便想着脱身去办事。母九见他有些抵抗，立马就要准备变脸。哎，你说你有什么不便呢？别以为我木酒就会吃人家的喝人家的，今天你也喝我一顿，行不行？可以想自己毕竟有求于人，只能继续说一些好话。李掌柜见这状况准没好事，但是再拒绝可能要挨打，于是就和母九到了酒楼。母九的名头也不是盖的，轻轻一挥扇子就包了场。店老板也是不敢多说一句话，小二恭敬地把准备好的酒菜端了上来。才刚坐下，母九就开始套近乎，说两人本就是同行啊，你是疗伤治病的，而自己就是专门制造伤病的。疗伤得有伤吧？那伤在哪儿啊？俗话说跌打损伤，不打怎么出伤呢？没伤，那你的药铺还有什么买卖呀？所以我伤人，你疗伤。李掌柜也是被逗笑了，自己还是第一次听说这歪理。早听说穆九爷身手不错，没想到嘴上功夫也好啊。母九转头又换了一个话，说自己也有些不凡的地方，就是自己的左脚有6指。说着还准备抬脚脱鞋，李掌柜立马打住，心里想的是怕味道太大。随后两人喝了一杯酒，母九见李掌柜不是太想喝酒，也就不藏着掖着了。家里被盗了吧？还死了个伙计吧？书丢了吧？这灵魂三问吓得李掌柜满头大汗。你还别说，这母九认真起来，气势也变了。原来他早就摸清楚了，一个力巴偷了遗书给了李掌柜。李掌柜见事瞒不住，就说了出来。原来大家都在找的遗书，还是得从这个干苦力的大哥说起。因为前段时间老娘病了，这1两银子一副药有些吃不起，便趁着去内务府做事的时候，悄悄顺了一套书出来。没想到就是这套书闹出大事。听完儿子的话，老太太没有生气，准备把房子卖了去赎回遗书。
这个叫连锁的老实人跪在地上，说自己也想清楚了，等把老人安顿好之后，就去顺天府投案自首。老太太一把扶起儿子，案早晚要讨，但不是现在，先把他房子要回来再说。连锁，我这个老太太不遇事则罢，一遇事儿我倒精神了。另一边，与母酒喝完酒的李掌柜回到药铺，没想到康熙早就等候多时。李掌柜见康熙是个侠士，也没有去纠结他们私自入店的事，反而被医书的事忙得不可开交。李掌柜，我们来的时候看到您的买卖已经关了，原想到街上去迎您，后来一想啊，坐等。康熙再次坐下，李掌柜准备去沏一壶茶招待，却被康熙拦住。我们来呀，是想问一问那人世上的利本，他有没有消息？李掌柜说自己前2天在人事上见到了，上去搭话，看到他很慌张，没聊几句就走了。他显得非常慌张，很快就走了。后一打听，他原住在利伯小店里。之后康熙问了很多，李掌柜把自己知道的通通说了出来。得到答案的康熙立马告辞，继续去追查医书下落。到底康熙能否找回医书，这个我们下回再说。喜欢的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下回见。这天，康熙从苦力嘴里得知盗走医书的贼人逃往三河县，一行人便快马加鞭前往三河县。跟随康熙一起的马赛赛拉开轿帘，喊停了轿子。康熙就让三德子去问问什么情况。他告诉三德子自己要方便一下，三德子让他再忍忍，马上就到三河县了。可这人有3急，哪里能忍啊？也不想和三德子废话，下了轿子，准备找一个隐蔽的地方，转头又让康熙等人下马。下马，坐得那么高，你们没见过女人方便啊？三德子让他别跑太远，抓紧时间赶路。就去那儿，你们歇会儿吧。康熙叹了一口气，觉得女人真麻烦，不然早就到三河县。法印也表示赞同。佛法中戒色自有道理，色最乱心性。三德子可就要抬一下杠了，说这有心性的才会乱，没有心性的再有眼色也不会乱。大概说的就是自己吧，因为乱想也没有什么作案工具啊。你们2个还有完没完呢？康熙见马小姐去了这么久，便吩咐三德子催一下。完了吧，赶路啊，快点儿！人是喊出来了，不过是被2个男人架出来的，这不得给他整出心理阴影，以后再也不敢在野外方便啊。胖子上来对了暗号，汉室3分鼎。哎，兄弟，春秋一步书。三德子见贼人就在眼前，准备动手，可康熙为了马小姐安全，暂时不建议动手。这时候您还怜香惜玉呢，刚才您还说女人费事。康熙白了一眼三德子，又让贼人不要伤了自己的人。你走你的路，我行我的船，咱们素不相识，别伤了我的人呐。胖贼人看康熙一行人眼生，好奇康熙是做什么买卖的。不买也不卖，只是说话挣钱的。胖子还以为康熙是说书唱曲的，怪不得呢，把藏春楼的头牌妞都给拐出来了。说书唱曲的就是吃香，对不对？法印也不废话，喊他们放人。谁知道他们就是不放人，还要求康熙陪着去吃顿饭。咱们一块儿去，热热闹闹的吃顿饭。你们该说书说书，该唱曲唱曲，吃饱了咱们就分手，怎么样？康熙借着赶路为由拒绝，拿出银子让他们自己去好好吃一顿。自便，要能自便就不至于饿了2天了。说完就要求互换衣服。康熙见他们挟持着人质，便示意三德子法印换衣服。衣服换好，几人来到一家酒楼，趁着小二上菜的功夫，和尚盯着胖贼人。桌子下已经开始了较量，很明显法印更胜一筹。胖贼人见打不过，拔出怀里的匕首就要刺出去，却被小弟拦了下来。先吃，吃完走。等菜上齐后，2个贼人也不说话了，直接狼吞虎咽吃了起来，显然是饿坏了。2位，我们一起喝杯酒吧。好啊，那你先说个由头吧。为了各自的方便。好，为了方便。这第1杯酒还没有喝完，捕头带着官兵进来巡查。这时的贼人显得更紧张了。为了让康熙老老实实吃饭，贼人也是言语威胁：各位爷，咱们吃完这顿饭，咱们各行各的方便，各走各的路，要不可别怪我们哥俩2只手没遮拦。
康熙见状，立马安抚：“别这么想，别这么想，喝酒。”对，喝酒。捕头或许觉得有趣，便来到康熙一行人桌前。三德子那是疯狂地给出暗示：“金爷，您看清了吗？”看清了，长得好，长得漂亮。见捕头被美色迷住，三德子立马提醒官兵是干嘛来的。公务。什么公务啊？抓2个人，就抓2个人，就2个。2个什么人呢？坏人，看你们也不像善良之辈。三德子还以为官兵懂了，没想到捕头话锋一转，说你们是6个人，而自己抓的是2个。三德子要被气死了，只能继续给暗示：“这6里边不还有俩呢吗？”没想到捕头就是看不懂，还让他们赶紧吃，吃完了赶紧走。两贼人是松了一口气，康熙可就气得不轻啊，只能自嘲地说道：“要不是亲眼所见，我还以为他们在唱戏呢。”哈哈哈！好，来喝酒，来。很显然，这捕头要凉了。三德子见这招不行，一拍桌子：“我说你欠我的银子什么时候还呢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是谁？我心里头最清楚。把钱拿来！你要掏刀子你啊？你有刀子，我也有刀子。”法印听完也拍桌子：“你小子少犯混呢！你谁欠你钱了？阎王爷不欠小鬼的账，你想诈呀你退个秃子，你装和尚你！我告诉你，你的花花肠子比谁都多。你男不男女不女的一个东西，你敢骂我？”三德子和法印也算是公报私仇，把平时心里话都说出来了。这说着说着就扔起东西来，关键砸的都是那2个贼人。捕头实在看不下去了，就让他们住手，不然就把他们抓起来。没想到三德子叫嚣得更厉害，法印抄起凳子就扔了过去，捕头直接让官兵锁了闹事的2人。三德子见捕头这么蠢，大骂他是饭桶：“你们饭桶，饭桶！我骂你了，饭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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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”康熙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一手掀翻桌子，就和贼人打了起来。这捕头喊官兵不要管其他人，只抓三德子，因为三德子骂自己饭桶。康熙见捕头无药可救，只能把他也收拾一顿。很快2贼人就被抓住。这时候于世龙带着人马又来迟一步。顺天府尹于大人到。看到康熙，明显被吓了一跳，跪在地上浑身发抖。康熙下旨让6部大员赶到三河县，自己要亲自审问贼人。三德子法印把贼人交给于世龙，临走时还不忘骂捕头一句：“饭桶，饭桶！”阿弥陀佛。画面一转，三河县衙已经站满了官员。康熙第一个审的就是捕头哈图将。哈图将跪在地上瑟瑟发抖。康熙有些恨铁不成钢地问道：“你吃的是什么俸禄？”“吃的是大清国的俸禄。”“那我再问你，你职位是什么？所辖为何呀？”哈图将说自己是捕头，任务是管理治安和专抓贼人。康熙点了点头，说：“你吃的是大清国的俸禄，是专门抓贼的。可你却看着贼人在自己眼皮底下吃喝谈笑，一点动作都没有。本来我想的是天生愚笨还可以原谅，可暗示你不止3、5次了，你还是无动于衷，甚至动起手来了，你都不知道该抓谁。我大清国的俸禄养你这样的人，不如不养啊！”哈图将一味的磕头求饶。康熙摆了摆手：“不虚万字，你一死就足够了。”直接将哈图将逐放宁古塔，永远不能回来。审完哈图将，康熙告诉在场的官员：“为官而不为民，实在是形同贼人一般。更有明着为官，暗着为贼的，一经查出，绝不姑息。”说完，让衙役带上2个贼人。贼人一上来就说错话：“你们算个什么民呢？当着朕的面还敢用民字！”康熙直接下令掌嘴，几板子下来，打得满嘴是血，直接承认药铺的盗窃案是自己所为。当康熙问及母九是不是他们同党时，2人摇头否认。我们三河的一帮子人原想出来做点惊天动地的事儿，站稳脚跟，对，在本地弄一勺汤喝。对，木九后来掺和进来，实不知为了什么。真的。康熙一听，又问药铺着火和李掌柜被烧死一事和他们有没有关系？2人大喊冤枉，说这事儿是母九干的，和自己没有关系。母九何在？为万岁爷监押在顺天府大牢。得知母九已经被关顺天府大牢，康熙直接下旨斩了。
当时康熙也给母九算过命，不出7天必被杀头，身首异处。到现在应该还没到7天，还规定以后只要在京城犯事的，直接罪加一等。接着康熙又问议案在哪儿，贼人小弟说不知道。康熙见他们不说实话，一拍惊堂木，老大也不想再隐瞒了，想自己2人一生作案，到头来皇上亲自问罪，不枉2人在这世上走一遭。兄弟，招了吧？说就说还在苦力连锁家里，康熙哪会相信自己就是从连锁家里出来，还把被活埋的连锁救了出来。难道你们临死还要栽赃吗？可贼人一口咬定还在连锁家里，康熙若有所思。正巧连锁带着老娘和箱子来到三河县衙门口，直接被御林军带上大堂。连锁称自己有罪，这让康熙欣慰不少啊。连锁把自己得到医书的经过说了一遍，说完就把医书拿出来交给三德子呈递。康熙看完医书，扭头盯着纳兰万林。纳兰万林往日嚣张全无，此时被吓得嘴角都在抽搐，这吃再多的钙中钙也补不回来了。话说连锁口口声声说自己顺走了医书，这难道不属于偷盗吗？康熙见连锁是个大善之人，也就没有再去追究他的责任。随后又给三德子使了一个眼神，三德子领悟后传了马赛在上堂，康熙准备为他赐婚。全凭万岁爷安排。朕想把你许配给个人家，你看如何呀？马赛赛还以为康熙要收自己为妃子，心里面正美着呢，没想到康熙直接赐给了老实人连锁。他人也好，心也好，身体也好，朕送你一车嫁妆，你们择日成亲吧。他只能强颜欢笑接受。赏的赏完了，康熙立马严肃起来。刑部听旨，即刻除去内务府总管纳兰万林的顶戴花翎，革去一切官爵，交刑部速审速判。就这样，纳兰万林被御林军拖了下去。案子审完，康熙告诫诸位大臣：做官难，做本朝的官更难。一不可作威，二不能作福，最不可容忍的那就是贪，贪而必速，绝不姑息。刑部得到康熙旨意，办事就是快，直接把贪官纳兰万林押赴刑场。临死前，他才幡然醒悟：我要那么多钱干嘛呀？可惜已经晚了。见贪官被杀头，百姓是举手叫好。事后，康熙得知老人要过60大寿，特意带着寿桃来到连锁家中。大伙一激动，烙的饼也糊了。康熙扭头就说：朕在这宫里都闻到这饼子的香味了。老太太也不吝啬，说皇上以后要是想吃这饼，就到自己这里来吃。回到宫里的康熙无意间打碎一件紫砂壶，却发现了壶里藏有冤案，到底会是什么样的冤情？康熙又会如何处理？这个我们下回再说。喜欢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下回见。